来自我们的心，由我们的心，经过我们的心考虑之后呢，我们呢才会做出这样的一个行为出来哈。所以呢，我们说呢，各位呢，如果这个警察哈抓到犯人的时候呢，他一定会问说，先问什么呢？你为什么会这样？都会问他的什么？问他的动机，是不是动机？这个东西就是你的心，是不是你的动机啊？那么你的动机，因为呢，可能呢会听过你的动机是什么之后呢，再会做什么样决定哈、啊，再来判断啊，你到底呢啊，你的刑啊，到底要判多少哈、啊？所以这个动机呢，就是我们这里所说的心，有你的心呢，一定先由你的心开始，你才会想要做某种行为啊，某种动作哈、啊。那么我们说呢，所以呢，我们说这个行为心为善恶行为的一个决定啊，这我们怎么样啊？我们呢的心呢？我们怎么想，我们就会发出怎么样的一个动作出来。行为的动作之后呢，就会留下所谓的种子。那么这个种子呢，将来就会怎么样受果报啊？将来就你善的种子，你就会有善的果报；不好的种子呢，你就会有不好的果报哈、啊。所以呢，善恶行为都会招来以后的这个受这个果啊。所以我说我们不要以为这个好像没有什么实际上呢是非常非常要注意的啊，所做的点点滴滴将来都必成都必会受果报的啊。再来我们来看看心能够影响我们的报体啊。那么我们常常讲人的相貌呢是长期的心与行为的一个修炼投射在我们的这个脸上哈。那么我们说呢，这些相貌也预示怎么样呢？未来的这个命运。那么常常有提到啦，相由心生，是不是啊？哈，相由心生啊，心能修相，相随心转，由心知未来哈。那么对于现在来讲，我们现在这个身体来自于父母给我们的，是不是来自于父母给我们的？那么由也包含了前身你所做的善恶的行为哈、那么所招感过来的。那么出生以前呢、我们说出生以后呢，我们受父母亲给我们的抚育，我们的所受的营养就所受的这个教育。那么长大呢，成熟呢我们就会呢慢慢长大，再受这个从结婚呐、这些等等的。那么我们这一生的这个身体呢，会因为怎么样呢？可能因为我们所做的这个行为呢，慢慢会有所改变哈、慢慢会有所改变。那么我们说呢，这个就是呢，随心事而变化。我们说呢，心能修相。那么有些人呢，这个怎么样呢？常常我们看看这个现在，我请问老师哈。现在社会里面哪一个行业最好啊？医美的行业最好啊，是不是啊？哈、啊，这个女孩子都很爱漂亮，是不是啊？哈、啊，那么有钱的就往这个医美的这个医院去，是不是？那么目的为了什么啊？要修这个相，是不是啊？哈、啊，这个脸相如何呢？能够让我更得更漂亮啊？哈 啊，哪个地方？那么这个医美这个最盛的应该是韩国齁，因为我以前在韩国住过齁。你们知道这个韩国的这个电视这个有看过韩剧吧，韩国的这个演员都很漂亮吧齁。那么韩国的这个女孩子啊，到了高中毕业之后，一旦她要进入大一之前，还有一段所谓的放假期间，他们学生哦，他们呢，父母亲主动怎么样呢？会把他们送到这个医美诊所去整形啊，因为这个对韩国人来讲的话，这个外貌是决定女孩子一生的未来，所以是非常非常的重要的哈。所以呢，他们呢，几乎人家说呢，到韩国去，你可以看出来他们的这个脸相啊，哈，几乎都很相似，因为都整过啊，整过哈，那么。可是呢，如果说在我们以佛法来讲的话，我们的相貌啊，哈，
那么我相信在座的诸位老师从历史上都可以看得到，相貌呢是可以随我们的心而转的，是不是？人长得丑，可是那个心啊，如果一直都在正面，正的能量，光明的能量，它让人家感觉看到它就很欢喜，说不出来的欢喜，就有一股吸引人，是不是？那如果说呢，诶，如果说一个外貌很漂亮，可是呢，它呢气质不够的话呢，诶，它表现出来呢，我想你也不会很喜欢了，哈。所以呢，我们说呢，在历史里面也可以找到这些的这个证明，哈。那么我们说呢，中国一句话了，哈，40岁以前呢，哈，你可能你的相貌长得不好，可能你会说啊，父母亲给我生的这么怎么长得这么丑？可是呢，40岁以后呢，等于是你的下半生了。你的下半生的相貌呢，是什么？你前半生的行为所造成的啊。所以呢，你要为自己负责啊。如果40岁以后你觉得你的相貌还不够圆满，哇，那就要稍微再加强了哈。所以呢，我们说呢，40岁以前呢是要由自己负责。那么40岁以后呢，自己所做的点点滴滴的行为就会影响到什么样？我们的后半生了哈，我们的后半生。那么所以呢也影响到我们的来生了哈。所以呢不用去找这个医美的这个诊所把钱花在那里呢，好好的好好的在我们的内心里培养出好的气质，往光明的方向，都有正面的能量的话呢，无形中我们的相貌呢也会跟着跟着改变的哈。好，我们再往下看。好，刚刚我有一个还没有讲到啊。那么第二个是影响未来哈。我们说呢，心种种，故色种种啊。这个呢，我给各位呢看一个小小的变色龙啊，蛮有趣的哈，大家轻松一下哈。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 bear, and you eat my bear, you can eat my.心种种就色种种，是不是哈？那么这个地方呢，有一次呢，经典上有这样的一段话。有一次呢，佛陀跟弟子呢，就走到一个森林里面。那么园林里面呢，有很多的这个鸟啊。那么鸟的身上呢，有很多呢颜色，很多各种不同鸟的羽毛啊，有各种不同的颜色。那么佛陀这个弟子就问佛陀说，为什么树上的这个小鸟呢身上会有各种不同的颜色呢哈、哦、那么佛陀说呢心种种故色种种，这句话呢佛陀心种种故色种种。那么我们说呢，想一想这句话呢，它是有很深的一个意思在哈、哦。那么据这个动物学者哈、哦、他们也证明，就是说呢，如果小鸟的这个身上的羽毛的颜色多的话，有各种比较不同的颜色多的话呢，
这个小鸟能够辨识颜色的能力就会比较多。那么我们说那个牛只能辨识什么颜色呢？牛身上什么颜色？黄色的，也有什么颜色？灰色的，是不是？所以呢，也就是说它们只能辨识单一的一个颜色。大部分来讲的话，牛大部分是灰色或是灰黑的这样子的一个颜色呢。那么它辨识的能力就比较少。所以呢，我们可以知道就是说呢，由于它们认识什么呢，认识什么，那就会影响到它的这个身体，这个报体就是我们这个身体了哈。那么我们说呢，有些动物，那么你看这个我们老师当中一定有教生物学的哈。那么这个生物，你看这个动物也好，海底的动物也好，树上的这个动物也好哈，他们为了掩饰自己，怕敌人看到，是不是？他们会把自己身上的怎么样颜色跟外面这个环境的颜色怎么样？久而久之相处，由于他们的这个心念认识外面的这个环境，自然而然长久之下呢，就会影响他们身体上的这个颜色哈。那么海底的这个在地海底这个沙滩的地方，那个动物也是一样。那么由于他们认识外面的这个环境颜色，无形之中就影响到他们的身体哈。那么所以呢，我们可以知道就是说，住在哪个环境中，对那个环境的色彩有深刻的认识呢之后呢我们说呢，就会让我们的身体呢产生一种想要掩饰的这个功能而出来哈。那么所以呢，我们可以知道呢这里的一句话，心种种，故色种种，有没有了解这哈这个意思哈。那么再来，心态是行为的一个决定者哈。那么心生故种种法生呢，那么这个地方呢，我讲一个故事。那么有一天呢，我们知道这个美国很有名的一个著名的这个心理学家佛罗姆。那么他呢由于在上课的时候呢他呢有几个学生呢就问他，心态对一个人会产生怎么样的一个影响。那么佛罗姆呢笑一笑，一句话也不说就把这些学生呢带到一个伸手不见五指的这个房间里面呢哈。那么就带进去了，学生也都进去了，然后呢在那个房间里面呢就开了一盏灯昏昏的一盏灯有点昏暗。那么就叫同学呢停下来大家呢看一看这个房间的布置。结果呢一看之下呢，学生大家吓了一个冷汗了害怕了。那么为什么呢？因为呢在他们呢刚刚走过来的这个过程里面呢，地上呢是经过一个很短的，我们说呢不宽的一个木板的上面走过来。他们一看呢，这个木板的下面呢是有很多的鳄鱼跟毒蛇在下面。他们刚刚经过的。那么这学生呢吓了就大家一直叫。那么而且这个鳄鱼啊跟这个蛇啊嘴巴还张得开开的，往上面呢一直在对上面的学生这个挑衅呢。那么我这个佛罗姆就问学生说，你们有哪位啊再走过去结果呢这个学生呢大家就很害怕啦，不敢走过去。你想想看，如果我这条桥的下面是鳄鱼张的大口的话，我在想大家一定会害怕的。那么其中就有三个学生呢就说，好，那我试试看看，实际上是有点怕啦。那么我们说第一个学生呢很害怕的呢怎么样呢，就爬着走过去爬着走过去。那么还另外一个学生呢就怎么样呢，就像我们说呢在跳那个什么这个运动选手在比赛，有一个长条目，那个叫什么运动啊，平衡，有没有平衡那个就这样一步一步的身体都不敢动这样走过去呢。最后一个学生呢第三个他走的时候走到一半就不敢走，就在那边蹲下来就哭了那么这时候呢佛罗姆就出现了，把那个鳄鱼赶走之后呢佛罗姆就怎么样呢，下一个动作把房间里面的所有灯全部打开来了，哇，这个很亮了结果呢
结果他们一看呢，原来桥下是一个什么透明的玻璃，有没有了解？是一个透明的玻璃在下在这个木板这个木板桥的下面了哈。所以呢那么我们大家就开始怎么样啊？大大的大笑了，哎呀，原来是这个样子呢哈。就跟老师讲，哇，老师你啊怎么开我们的玩笑这样子哈。那么老师就讲了，你们不是告诉我说心态呢会不会影响我们的行为吗就问我们说，你刚刚不是问我这样的一个问题吗这个呢佛罗姆问学生这样讲那么佛罗姆又笑着说啦，这条桥呢本来不难走，可是呢桥下的这个毒蛇跟鳄鱼对着你们张口呢，造成你们心里的这种害怕于是呢你们怎么样失去你们的心，就失去平静了，放了我们说呢乱了这个方寸了那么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呢，心态对一个人来讲呢是非常重要的。我们说面对困难的时候呢，心态如何？心态好，心静如水那么心态如果失去，心乱如麻的话呢那么所做出来的事情呢可能就会结果就会大不同了。那么这个地方呢，我们就可以很清楚的这里所说的心生故种种法生，心灭故种种法灭。那么以前呢，我在国外读书的时候，很有名的韩国佛教很有名的一香大师跟元晓大师。那么这个一香大师呢，跟韩国很有名的两位高僧那么是在韩国的新罗时代。那么新罗在新罗时代，韩国早期有所谓的高距离百济，还有个新罗那么一直到后面才由新罗把这三国统一起来那么在韩国这个三国时期的时候，也是战乱连连那么可是呢，当时相对于是我们中国的唐朝所以呢有很多的这个韩国的这个高僧还有一些呢儒家的一些学者都到我们中国来那么当时呢就有一香大师跟元晓大师那么他们两位呢我们说呢就当时没有飞机嘛，就发愿要到中国来取经啦那么他们走一走的时候呢，天黑了，他们就到深山里面，就看到一个山洞就进去了。结果呢睡到一半的时候呢旁边的这个一香大师就说，哎，元晓啊，你赶快去外面呢，帮我倒杯水啊，找一杯水哈，找一些水，我口很渴啊哈。那么我们说这个元晓大师说好啊，就去帮他找了一杯水进来就给他喝了好舒服啊，就继续睡。隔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呢，哎，这个一香大师就先醒过来了，元晓大师还在睡啊哈。然后一看到旁边是一个什么骷髅。人的这个头骨空掉的空空的这个头骨那么哇，这个一香大师看到就跳起来，就开始了，哎呀，嘿，元晓，你昨天是不是用这个装水给我喝啊？对啊，我是用这个装水给你喝的啊那么一香大师就赶快跑出去外面一看，是什么？他们昨天睡的地方是一个坟墓是一个坟墓，那个溪水啊就是从坟墓那边流出来的。那么一香大师看到这个时候呢，就开始呕吐开始一直呕吐。那么元晓大师就讲一句话，昨天你晚上睡觉的口渴的时候，我倒给你的时候，你跟我讲什么？哎呀，好舒服，好清凉今天你看到的是一个骷髅，你就开始呕吐啊，哎呀，中国我不必去了，一切唯心所现，一切唯心所造，心生种种法生，是不是？你的心嘛，你心觉得那个是一个骷髅，很恐怖，很脏，所以呢，你就呕吐了那么呢，等昨天晚上呢，你没有看到，觉得那个水非常的清凉，那一切都是同样的水，同样的一个骷髅，为什么你的反应会这样子所以他说呢，法是在我们的心，我不用到中国去了，我要回去了所以呢，在韩国历史上呢，就出了这两名的高僧，一个来到我们中国，在唐朝花了很多的时间学去回去呢，这个韩国呢，弘扬韩国佛教的华严宗。那一位呢，虽然没有到
没有到唐朝，可是呢他却呢怎么样呢做朝另外一个方向去修行我们说呢他认为呢佛法在我们的心呢，那么应该从我们的心下手那么这两位呢造成我们说呢带起传国佛教的一个盛世那么由这个地方呢，也就是说呢我们刚刚提到了心生故种种法生心灭故种种法灭那么一切的善恶好坏都是由我们的心我们呢要从自己反观自己，由自己的心下手才是最重要。我刚刚一直提到心为主导各位，我虽然佛法里面以心为主导，但是背后一个很重要的还有各种因缘要具足，有没有了解？我现在肚子很饿，我不能想说哇，我现在眼睛闭起来，我不饿，我不饿，我还是会饿，有没有了解？我还是会饿，我没有办法让他不饿。有一种人有办法，开悟者，定力很高的人，他可以，我还没有这个办法啊。所以呢，任何一件事情的完成，心是主要的动力因、动因，但是它背后需要具足各种因缘的条件和合之下，才能够成就。你现在要来，光的是参加这个教师营，你有那个心，你的脚不动，还是走不到的。有没有了解？光的是要是没有主办的话，你们有那个心也来不成。要是少了一个老师，也没有办法开课。所以这个教师营的是众缘和合，有没有了解？但是呢，当中的主要就是有一个发起人有那个心，是不是才能够成就？所以呢，并不是说我心只要心好，心怎么样，我什么都不要，不可以的。我们还没有到那个境界哈，这个是我要跟大家呢稍微做一下解释。下面呢，我要讲第二个单元呢哈。心的种类及功能那么我们说心是多数内心的通车那么与身是相对而说的一切内心有种种差别都可以称为心佛法将心分为心王跟心锁。那么心王呢是心灵世界的主人，心锁呢则配合心王而有各种的心理活动那么佛教里面呢，把心，我们常常讲，就是说呢，把心呢分为可以说我们只有一个心，可是呢，它以各种功能不同那么所以呢，给它各种不同的名称最主要有所谓的八世心王那么等一下我会有表各位可以看看得比较清楚。那我现在呢，请各位呢看这个上面那么我们说呢，八世心王那么含有意识跟潜意识那么我们说其中眼耳鼻舌身意为前六识那么这个前六识是我们可以感受到的一个心理活动，那么六识是作为我们内心与外界的一个桥梁那么我们说呢，第七莫那是跟第八阿赖耶识呢，则属于潜意识的，也就是说我们比较感受不到的那个部分呢，八识呢统称为八识心王。哇哦，狗狗好可爱哦！但是没有主人的狗狗希望有人爱。你可以选择狗狗的品种，但是不用选择的是他们的忠心，他们缺的是一个机会。在外面流浪的狗狗们也渴望您的关怀，需要您的帮助。台湾救狗协会邀您一起护持、救护、养护流浪狗。划拨账号5001-6766 5001-6766，户名台湾救狗协会。
新逢观世音菩萨成道日，慈悲置业花莲中心礼拜三昧水忏，点灯供水，要供甘露施食，佛前大供，恭请常住法师主法领众。日期7月17日，农历6月19日，星期日，时间上午9点开始，地点花莲中心，花莲市建国路160号，电话03-831-1673，03-831-1673。敬请与会菩萨全程配合防疫保护措施。地藏菩萨殊胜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1亿倍。慈悲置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传授八关斋戒暨大悲忏法会，恭请广护法师主法。日期7月19日星期二，时间8点半开始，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2段20号，电话03-989-9319，03-989-9319，03-989-8686，03-989-8686。宜兰大悲观音道场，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福恩。疫情期间参与共修，请务必遵守防疫规定。注意看看居家住处或周遭树木是否有鸟巢或鸟叫声，跟它们打招呼，并且保护它们免于受害。护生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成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